他脸上全是亚洲人最嫌弃的缺陷，但却成为时尚界争夺的宠儿。就在今年的纽约秋冬时装周上的时候，少了我们的老牌模特刘雯，但是却多了两位亚洲新人的面孔。可是这两位超模的容貌真的是很让人摸不清头脑的呢。在国外的媒体中评价他们未经验，但是在国内的话对他们的争议真的是很多的呢。就像是之前很多人都不能接受大表姐刘雯的颜值是一样，其中一位是来自中国的19岁女孩，名叫贾晨宇，平淡的五官被不少媒体调侃过分不出是男是女。她的容貌中也是有着亚洲人最嫌弃的缺陷，而且样子酷似林永健。贾晨宇出生于1999年，她在2017年成为国际体坛上一个焦点超模。由于自己有一副极富个性的面孔，当参加比赛的时候，那天就拿下了模特大赛的十佳。在2018年山东模特从专业上面，在今年米兰时装周上，贾晨宇接受台下评委的检验。而另外一位备受争议的是18岁的新加坡籍超模，名字叫 Dwen Mayu， 一开始是 Dory Birch 的秀上生面孔，但是面貌充满记忆点。他有单眼皮、三白眼、圆鼻头、塌鼻梁、扁平的五官以及超宽的眼距，这些特征在东方人的眼中都是致命的。以上任何一点出现在亚洲人脸上都会让亚洲人抓狂，简直是360度都是死角。他也因为眼距过宽，在业内被称为阿凡达超模。不过这张脸可以说可塑性很高，在摄影师眼中就是灵感的源泉。不久前他还登上美国知名杂志 Front Magazine 封面，可以说是很厉害了。尽管很多人都不看好他，但也丝毫不影响他的发展。虽然没有像其他走秀模特一样惊人的长相，但也有自己的特点，容易让别人记住他。就连 Chanel 和 Dior、Gucci 两个世界知名的品牌找到他寻求合作，有不少网友批评他的长相，现在长得丑的都是高级脸，跟年龄一样，这种审美我看不懂，这叫高级脸，那谁都能当模特了。不过也有人能看到他的独特魅力，他其实很美啊，比那些一模一样的网红美好多了，忠于自己的人最美了。他不是最美的那个，却是最独特的那个，只要他站在那里就能吸引别人的目光，这种让人印象深刻的特色不正是最可贵的吗？话说这张脸满是亚洲人最嫌弃的缺陷，大家会喜欢吗？